今天第一道料理就是南洋蜂炒米粉。你的米粉的料叫你这波多一点，那有法度？哦，五年啊！我用起来的时候，我发现说它是真的很适合，不管家里三个人、五个人、八个人、十个人，如果都够用哎。大锅呢，我们可以小用。对。可是你锅子太小，小锅不能大用。人多或朋友来的时候，我光一盘高丽菜，我要蒸两次炒满了。所以这锅子大小是真的重要。这只锅子啊，它大，可是呢导热速度很快，就是因为它用了这个石墨烯。嗯，它这只锅子它的石墨烯是有一种特殊的专利技术，它是那种金球石墨烯的包覆专利技术。它等于说，因为石墨烯它本身是不能直火直接去烧到的，所以它用了一种很特殊的那种金球包覆方式，用这种钻石为晶体，把这个石墨烯包覆住了以后，布满整个锅面上。它既有这个钻石晶体，又加上了这个石墨烯去做它的这个不粘技术，它这本身硬度又够，那导热速度又快啊！阿五导游哥，阿五记得鱼露，我们艺术级的点，艺术啊，艺术级的点。啊，那边海南也很看这里，这是清酱油，对，清酱油就把它加去。好，然后再来呢，就是高汤。这高汤呢，我们就把它盖过我们的食材，差不多就可以了。啊，好香哦！来，谢谢。高丽菜丝，好，那这金马弄先给它落去啊。那这边呢，我们就稍微等它先滚，好，阿姨煮滚了，我们就把米粉黑了。好，米粉的话哈，我们就是把它拌匀。对，哦，像我们上面冷的哈，把它搅下去，搅下去了以后呢，它会变得比较没那么滚。哦，没那么滚，我们盖上锅盖，再等它滚，大概三次左右的时间，让这个米粉去吸它的汤汁。对，哇，好香哦。好，那像这个呢，稍微焖一下，好，让它吸一下汤汁，哦，大概拌三次就可以了。整锅子大哈，说实在的，真的就是方便，尤其像要过节要拜拜的时候，这个米粉呢，静香你帮我翻好不好？就一直这样翻就好了。对，哇，那米粉好特别哦，南洋风味的。因为平常吃的都是传统米粉，嗯，很少会吃到这种南洋风味的米粉，真的很入味。对，好好吃哦。哦，料真的很多，那是这个店有法度，啊，人无吼。然后咧讲起来，这个店是什么款的炉啊？弄一下，比较炉具都可以。对，就是咱灶卡的加速炉，这上基本的。嗯。啊，再来，今麦有的人是用迄个黑金炉、电陶炉。真的，啊，甩来个有迄个 IH 炉、电磁炉，只要有法都有办法加热的，它都可以用，但是完全不挑炉具。